为什么很多艺术家就是给自己创造这种痛苦、痛苦、对寂寞、孤独的环境下，一直让自己到这种边缘的时候，对，你就说你 It's me, 我就这样，最开心的歌曲就来自于最痛苦的心情。对对对，我刚才那个放那阳光彩虹小白马，那个就是在我所谓昨天说那个焦虑症最严重的时候我写的啊。经历的越丰富，你的作品越丰富，你的艺术内涵就越丰富。当然啊，所以说珍惜每一次美好的经历。